那么今天的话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这个疫情中间，花了两个礼拜去了一趟意大利。这个是我第一次到一个不同的语言的国家单独去旅游。这一次除开是个语言不一样的话呢，所有的准备工作，除非买票，那么其他的工作呢，都是我自己来完成的，所以就会整个过程我都会比较熟悉，除开在买那个票哈，那么我们现在就一个一个的跟大家分享，那么这个，我分两次讲。第一次的话呢，就是疫情中间的这个信息怎么收集，怎么安排，那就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就是这一些哈。那么接下来的话呢，第二部分呢，我就会讲怎么样去整个过程中间有一些什么好玩的，好吃的，然后有一些什么在中间这个纠结的找一些东西，给大家分享一下哈。那么我们先来看看，我们因为是特殊的情况，像这个西方的话呢，比中国好一点，就是说我们这个在那个特别是在欧洲，它这个疫情已经放开了，但是我们出去玩的时候呢，必须要打预防针。加拿大规定的是2针，那么我呢被我们家孩子忽悠了，我就打了3针，所以那个就是保险就有保险哈，所以这个预防针是一定要打的，因为很多地方他都要看这个预防针。还有一个必须要注意的话呢，就是戴口罩。这个戴口罩的话呢，我们不但要戴一般的那个，它叫 surgery mask，就是一次性的那个口罩，而且呢，你必须要戴那个防护比较多的，我就戴了几个 N95 那个，那么好在是戴了那个，因为我们在飞机上它会比较，飞机上它没有要求，它那个飞机上的口罩就是一次性的口罩，而且它还发你一个。但是呢，因为我们家孩子就检查我，他说必须戴 N95。戴了 N95 的话呢，我觉得最大的一个好处就是我在从就是意大利的那个飞呃。不是飞机，是火车上必须要带。有一个美国的 North Carolina 的一个人，他就告诉我，因为他没有带 N95，就是那一种口罩，所以他就是一般的这种口罩的话呢，他最后就被那个列车员就是说你不能坐这一趟飞机，不能坐那一趟火车，所以他说那有什么办法？他说那你必须去到底下去买，他就说他结果下了那个地方，到处去找买口罩的地方找不到，最后他说他没办法，他就 miss 的那一趟火车，miss 那趟火车。那我说那你接了怎么办？他说接了的话呢，那我只能重新买票，那个票就作废了。意大利的话，它和欧洲很多国家可能有一点点不一样，因为我之前在比利时在法国，我也坐过火车，他们那坐火车就好像没有人查票，但是意大利的这个火车上呢，他就很多人查，我也不知道是因为疫情中间查口罩还是查票，反正就是每次他都会查票，所以的话，那个口罩是必须要准备的，准备2种哈，预防针也是，你就是说，他有些地方有些hotel 他就会要看你那个打预防针的那个
证明。像我们加拿大的话，他打了针以后，他有一个Garment 有一个网站，很方便，你就把那个打预防针的那个记录把它给打下来。我的话呢，就会用我的iPad 就放一个，就是造一张像，我放到上面也是很方便的，没有用到那个 hard copy。对，这个是旅游中间，在疫情中间我们要注意的事项。那么接下来的话呢，它就是哦，还有一个就是说，它特殊的要求呢，在去意大利之前，因为我是4月份买的票，我去意大利的时候呢，它有一个叫做 Passenger Locator Form，你要填那个表。我很幸运，那么这个填这个表呢，其实我已经注册了。填这个表的话呢，它是进入到欧洲的好几个国家，它都同时可以用的。但是他5月1号呢，他这个表他就不用你填了，他就是说，只要你这个预防针打了，预防针他就是说他也没有要求多少，但是加拿大要求了是打两针，至少是两针哈，那么我就去意大利的时候就没有填那个 passenger locator form 就没有填了，但是回来的时候呢。我就填了，必须要在72个小时之内填那个 I arrive can，你在网上一查就行了，它就有那个表格出来。它那个表格的话呢，你填完了以后，它要你的 email address，这个谁都有，对吧？它还要你的这个打针的那个预防针的那个photo。然后你就可以直接把它有一个地方，就是它要你直接load 它到它那个 system 里头。它要求这个的话呢是非常的，就是说为了你的方便，就是你就不用在上面再停下来又检测这个检测那个，这一个就是说，arrive can 的这个certificate 的话呢，就是他在你飞机给你那个 boarding pass 的时候，就是给你那个登机卡的时候，他要看。我当时最后在旅馆，就是最后一个旅店里面，我搞了2、3个小时，他就不给我那个 boarding pass，因为我去的时候非常方便，就他直接把那个 boarding pass 就给你，就是寄过来了，就很方便。那么在飞机场的话呢，就是最后一天我回来的时候，他那个就拼命在那里说，你的那个信息不行，或者是他也没有讲为什么，他就是只是说你的那个。我们不能，我 we cannot send the boarding pass to you，就是这个信息。我做了3次，他都是这个样子。后来我问了我们家孩子，我们家孩子说，因为你要 show 他的那个 arrive can 的这个，就是他有一个二维码，应该是 QR code，他要扫这个，所以你必须到机场去，他才给你那个 boarding pass，所以看样子的话，就是说我们出去一点问题都没有，但是我们回加拿大的时候，arrive can 一定是要的，而且这个 arrive can 的话呢，一定是和你的预防针的那个这个记录有关系，所以大家出去的时候这一点要小心。因为我是加拿大护照，所以我就没有不需要那个什么根深生根那个什么那个东西，我没有申请，而且那个手续我也不是很清楚哈，就抱歉这里讲一下。那么接下来的话就是讲这个我们家儿子他就是178.72块，他就买了一张票，就是从多伦多往返罗马的。其实他在search 这个票的时候呢，我之前我是准备没有
准备到罗马去，我是准备到里斯本。因为我们家儿子说，女儿也在那说，她说里斯本非常的，也漂亮，然后大家都愿意去那个地方，也是，反正也是具有不同的风格吧。那么一直想在那想，后来他就突然就找了这个票，那我就觉得哇，这个票简直不敢相信，100多块钱。有时候就想，你吃一顿饭就100多块钱，然后他还可以多伦多往返罗马的，只不过就是说中间他有一个在 Montreal，有一个停。所以的话呢，这个其实也是好事儿哈。一会儿我们再看看为什么好事儿。这个票的话呢，我儿子是在这个Facebook 上找到的。他的名字叫做 Next Departure。他的那个 Facebook 的那个address 是这个 Next Departure，就是 facebook.com Next Departure 这个。我买完票以后，立马就告诉了，另外几个人。结果他们一上去买就马上那个票就没有了。但我不知道他之前有多少。后来听他们讲，这个票这个买完了以后，整个他的我这个票是 Air Transat。那么整个这个票呢，就是因为这个太便宜的票，所以就把这个Air Transat 整个 system 就 lock down 了，就是整个就不工作了。然后呢，它这个 Next Departure 的这个 Facebook 的这个网站呢，也是有几天它都没有工作。我儿子买了以后，我们真的不敢相信。然后，我儿子说：“妈妈，他说你暂时什么都不要订，一直要等这个 Air Transat 给你一个confirmation，就是最后证明了你已经买了这个票以后，然后你再订那个。”订所有的旅馆啊，订所有的这个这个火车票啊，然后订所有的旅游团，那我就说行。那过了几天以后，他就给我一个 confirmation，他说哦，这个是正常的。因为这个网站的话，因为大家都会知道现在这个。这个靠不住的也挺多的哈，但是我真的很幸运，那么他这个就买了这个票，我真的后来就特别的，就是觉得啊，是真的吗？那么便宜哈，后来因为我儿子他后来有他到那个英国的伦敦，他买了一个票，他寄给我，那个票是几百块钱。我说，哦，可能不是，可能是我这个票加的钱哈。结果后来不是，确实是这个100多块钱，所以真的是很幸运。而且在飞机上的话，碰到左右的邻居的话，很多人都是买了这种票，因为他在一段的时间内有，所以大家可能就是说要操一个心，就是去检查一下这个有没有便宜的票，因为那 Next Departure 这个 Facebook 这个两口子呢，他就是专门去找这种便宜票的这个公司，然后他找了以后呢，他就放在他的那个 Facebook 上头，所以他的那个 Facebook 的 following 的话呢，他这个有几万人，后来我儿子说，他说他到现在为止，他整个这个 Facebook 都不工作了，所以的话，他说他们两口子也在，可能也在罗马旅游，也在澳大利亚旅游，那个意大利旅游哈，所以这个也是一个觉得也是挺好玩的，好。那么，这个就是买票的这个经历，那么找地方的话呢，你要出去，特别是你
在那个地方不租车的话，你最好找的那个旅馆呢，就是找非常方便的地方。大家也知道，非常方便的地方相应会比较贵一点。但是我觉得，你也可以找到就是价格比较好的方便的地方。它找到方便的地方呢，很好的好处的话呢，就是说你平时你出去走，走了几个小时，你然后回来中间的话呢，你还可以回到 hotel。你像我去的时候都是25、6度太阳天，然后你中间可以回来休息一小会儿，然后喝杯水呀、冲个澡啊，特别是上个厕所。你像我在罗马还好一点，找厕所还不是那么为难。但是到了那个威尼斯的时候，哎呀，那个厕所难找的，就是特别第一个特别难找。找到了以后呢，也是你必须身上要准备零钱。他是有1个 euro 去上一次厕所的那种。你如果没有零钱的话，他没有钱找的哈。所以的话，所以找地方很重要。找到一个很就是景点的一个地方，你又方便回来，又方便休息，又方便上厕所。这是我特别的一个感到这个地点，旅馆的地点是非常重要的。你要是没有，就是说你不要去找那种特别的那种豪华的那个，这个旅店，因为那种旅店的话呢，可能就是说那个价格可能就会比较高哈。一般的人可能就觉得，出去这么长时间，本来已经很那个，费这个钱，然后再住那么豪华的酒店的话，可能也不是在你的这个 budget 之类。其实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建议，就是不一定找 hotel，找那个 motel。那个，hostel 就是 hostel 的话呢，之前可能以为，这个中国有一个，中国有一个翻译叫做青年旅馆，因为上次我到澳大利亚去的时候，我基本上都是找的 hostel。它这个 hostel 的话，为什么好？第一个，它是地方非常好，它都是在市中心，都是离景点比较近的地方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说它的价格相对于它是你有选择，你比如说你可以选8个人一间的房，你可以选4个人一间的房，你可以选2个人一间的房，你还可以选1个人一间的房。那么它的那个洗澡的那个就是那个洗澡的地方的话呢，它也会就是说你有选择。Montreal 的话是我自己找的，我也蛮喜欢 hostel 的那种环境，因为大部分人，我只能说是大部分人，不是所有的人，因为现在越来越多的人知道 hostel 的地方很好，然后早上是包的，包早餐的，所以他就会很多这个年纪大一点的话，他也会去找那个 hostel 去住。我在 Montreal 的话，就是找的 hostel。我一会儿再跟大家介绍一下 hostel 的环境哈。这个然后呢，怎么样找当地的旅游团呢？我就很简单，我 check in 的时候，我到一个 hotel，那我就把所有的房间搞好了，所有的费用该交的就交了，该怎么的搞完了以后，然后我就会问那个前台，我就说，我想我在这里待几天，我想干嘛？你有没有这种信息给我？前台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不过
大部分前台都非常好，而且他们英语都讲得非常好，所以没有什么问题。有些前台的话呢，他就会专门有一个把所有的信息给一个就是 welcome package 里头，他就会给你。那你的话，你要去读。那么有些前台他不会的，他就会说根据你的情况，然后再给你一些建议。那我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是最靠得住的。特别是疫情的期间，大家都会，这个很多那个 information 就是卖票的啊，什么东西，他们都关掉了。到意大利我觉得最不习惯的话，就是你根本找不到人跟你面对面的交谈，所有的东西都是要么就是网站，你是对着一个屏幕，要么就是机器，你就对着机器，你他又不会说话，你又在那着急，然后后面的人又等着你，然后你问人的话，很多人都说我是第一次来的，如果不是第一次来的话，有些人他就根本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也不知道他在说什么，就是这样子的。所以的话，最好的办法呢，就是找到前台，然后告诉你的目的是什么。然后前台呢就会跟你，如果前台知道的话，他会给你很多的帮助哈。那么这个有哪些好的旅行的网站哈？我真的就是没有找到非常好的旅行网站。就是因为我的话呢，我不会花太多的时间去找那个旅行的网站。刚才讲过了，我就问前台。那么很多这个那个我的这个票。旅行票的话呢，我要不然我就是在去之前我就订好了的，因为去之前的话，你就不用花你的其他的时间和精力，因为去了以后就玩，对吧？你就会不会花其他的时间精力去再来找了。你在之前做好了功课，你就会这个，在中间的话呢，你也可以问一下朋友，比如说。有经验的去旅游的人哈，就是他那个这个现在的网站会比较怎么说呢？他会有很多的那个 trick 在里面，我给大家分享一下，我停了这里，然后我给大家分享一个 Google 的那个 search，可能大家会更加有那个印象。Google 的 search。好的，这个是我的 Google 哈。那么到了 Google 的话，我重新打开吧。Google Map。然后你找到这个 Google Map，比如说你要找到这个罗马的那个，这个 hotel，我住的是 Kennedy Hotel。Kennedy Hotel 在这个地方哈，我住的是这一个 hotel。然后你要是找到这个 Kennedy Hotel 呢，因为你在 Map 里头找的话呢，你就可以看得到它的，大家看得到这个图形吧，看得到哈，你就可以找到它的这个周围的一些情况。它有些它这个还没有 display 那个这个价格，然后有些的话，你像这个就 display 了价格了哈。你找到这个 Kennedy，因为你看了这个 map 的话，你就知道 Kennedy Hotel 在这里，它的那个，这个把它拿下去就好。Anyway，好的，它的那个整个的环境，比如说离那个斗兽场有多远，离那个主要的交通的地方有多远，它都有了，所以你就很方便的找到这个东西，找到这个 hotel 的地址。如果你找到这个 hotel 的地址了以后呢，你就说，哎呀，我喜欢这个 hotel，你就在这个地方
找一下，在这个 map 上找一下，这个 map 上在这个 Google search 上找一下，Google search 它也有很多 trick 在这里。那么你看啊，这个地方就是有一个 book a stay at Kennedy Hotel，对不对？大家注意看到这个 AD，看到没有？这个 AD 就是告诉你，它就是一个广告。然后你呢？有些当然很多他没有这个，没有自己的网站，所以你就没办法。那你像这个 AD 的话，他就是说他是经过一个广告公司再给他定，然后你最好的办法呢，就直接到这个地方，你看，直接到这个地方，这个就是他们的自己的公司的网。就是在整个这个 hotel 的网站，你看这个也是个 AD，注意哈，这个地方也是个 AD，所以这一些的话呢，它中间都要收取一些手续费的，所以你也可以有这么多的话，你也可以来做一个比较，当然不一定它的那个 A 就是这个做广告的公司会低一点，它做广告的公司它可能也会就是说也会这个价格会合算，所以大家可以做一个比较。它这个 hotel 非常的好，因为它就是在那个这个罗马的交通枢纽的这个边上，走到那个地方可能就1分钟的路，很方便哈。所以大家可以做一下这个设计，这个就是我 book 我的 hotel 的时候学到的一点，因为。当时的话就根本就搞不清楚怎么回事儿，又搞不清楚这个还有这些小的 trick 在里面，然后也不知道哪个价格是怎么样。结果他这个比较起来以后，他这个价格有时候你都可以省到可能百分之，你看这个地方有45%啊什么东西的可以省掉那么多，挺那个的哈。今天是不是我们就到这里？我们因为练功的时间到了，今天很抱歉哈，这个让大家久等了。我们下个星期接着说吧。下个星期我跟大家讲一下我要说什么哈。下个星期的话呢，我会说有哪些好的网站。这个网站我真的是没有固定的好的网站。然后下个星期讲一下我们的手机、我们的地图应该是怎么用，然后这个 SIM 卡的收费，很大的不一样，怎么样买会比较合算？然后具体的旅游路线是怎么设置的？然后在接下来下个星期就告诉大家有些什么开心的事儿在旅游中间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